其实承认错误没有什么难的，你错就是错了。嗯，大哥，哎，最近汪峰也发声了，说我没有对刀郎有任何的偏见。嗨，嗯，汪峰啊，说不好听的话，就受人裹挟，啊，也是钱闹的。其实你说汪峰啊，他有几个作品歌还不错，是朗朗上口，还有几个真不错的歌，有经典的啊，也有经典。但是你说他就参与这个去，这个挺让人不可思议的。是啊，你参与他干嘛呀？你说啊，你又不缺钱，又不什么的，你这好也假扮三道跟他们学那个做派去。而且来讲，汪峰的演唱会上。专门的专场演唱会，很多歌迷让汪峰唱《罗刹海市》，嗨，那都是喊刀郎的名字。他现在他也过时了啊，他那个时代已经过去了。人有些就是心有不甘，咱们的文化就是谁也不能比我强，是，这是咱们最最明显的特征啊。哎，你比我强了就不行。是啊，你说你哪儿不好？嗯，我也说不上哪儿不好。你说这怎么办啊？是，这出来现在多少人攻击他了？人没事儿啊。没事儿，谁心里难受谁知道？哦，你以后这种人还能出来吗？是，你我无所谓啊，我有2000块钱生活费，我对付对付能过啊。你像他们一个月20000，他过得了吗？大哥，您是不是觉得汪峰这度量还可以？他呀，汪峰还可以吧，就算是个，嗯，他好歹还是个北京人吧？啊。这有点爷们儿，那唱的歌也有点爷们儿的气儿。是，这个东西啊，其实承认错误没有什么难的，你错就是错了啊，对不对？嗯，你受人裹挟了就是受人裹挟了，就完了啊。他把你给叫上了，你这不是你倒霉吗？是不是？是而且很多网上不是说了吗？杨坤老师以前是工人出身，焊工。哎呀，他还觉得这有现在这人都挺麻烦的，还老师，谁的老师啊？哦。是不是一电焊工？他有俩徒弟，是吧？焊马桶的啊，这个也正常，是不是？你好多人啊，都是人和事儿都是一样，嗯，就是人的这个心里头，首先人品啊，来一个你从家教是原生态家庭出来，这人什么样啊？人要家教好的，人家不会这么妒忌妒贤技能，是就不妒忌的。对你捧他一把，是啊，不是挺好？人捧人高啊。对呀、嗯，好多东西吧，人家干人家的事儿，跟大马路上你走你的路，我走我的路，各不相爱，你还有人就不行。是杨坤不是都急了吗？啊，对，啊、这回我看他急吧，我这回我估计出不了一年，成他妈这个气性大。那你要说是无所谓、啊，谁他妈知道他有所谓没所谓？是啊，要不气性大好、哎、创作不了那首歌。哎，对，真是那么回事儿。其实他是最有所谓的哦，越说无所谓的人越有所谓，哦、你知道吧？越往心里去。对。